我是个稳婆，在山上捡到个怀孕的女人。救我！我是永宁侯的正妻，陛下钦点的永宁侯夫人，求求你，只要你救了我，回府之后我必将百倍报答你。若有虚言，叫我不得好死。都听好了，夫人是早产，才刚有孕7个月，不小心跌了一跤。你们都把眼睛给我挂在裤腰带上，仔细注意着，这一胎一点错处也不能出。要是出了闪失，你们谁也别想活。你看这肚子，哪有早产的样子？这活像是怀胎10月的临盆妇人啊！不到1炷香的功夫，生了，顺顺当当。好，生得好！传本侯令，今日和府同庆，夫人院里的丫鬟小厮月例统统翻倍。谢侯爷恩典，贺喜侯爷，贺喜夫人。接生的稳婆，每人额外再赏银20两。20两。谢侯爷赏。小世子那是文曲星下凡，虎头虎脑，一看就是有大造化的。是啊，侯爷福泽深厚，夫人更是天大的福气人呐！快给侯爷准备谢礼去。姑娘，您看这回多亏您带路了，以后府上要是再有这等喜事，可千万别忘了咱们这几个老姐妹啊！那是自然，咱们侯爷待夫人那是真的好。什么金贵的好的东西，只要夫人多看一眼，侯爷一点不带犹豫，立马买回府来。你们瞧见那屋里的陈设没？夫人睡的可是锦地嵌罗垫千宫拔步床，连那插花的瓶子都是万金难求，花钱也买不到的羊脂玉瓶。你们这些乡野人家绝技是想不到的。夫人怀孕时那吃喝用的无一不精，光是滋榜的血燕，夫人可是只吃那最顶尖的。你们绝技是想不到，侯爷对我们夫人好到什么地步？怕她孤单，侯爷还特意把夫人的表妹请来照顾。快点，赶紧走，别在这儿磨蹭。哎呦，这小丫头片怎么跟6月的天似的，说变脸就变脸，喜怒无常。就是刚还夸咱们，转脸就跟撵丧门星似的。算了，看在银子的份上，不跟他一般见识。那小丫头定然是说漏了什么贵人的秘稀，才恼的。与其琢磨这些掉脑袋的事儿，不如拿这些赏钱给小花儿买2根红头绳，再割1刀猪肉回去烧肉。店家，拿这根。给，去城外的。好嘞，大姐坐稳喽。从西山打猎的小路翻过去，能比官道快上2炷香的时间。答应了小花儿早点回去，可不能食言。求求你，救我！我是永宁侯的正妻，钦点的永宁侯夫人。只要你愿意救我，我回府后必然会百倍报答你的。若有虚言，就叫我不得好死！真是遭了瘟了！早知道就不谈这2炷香的时间走山路了。这一转眼，怎么就卷进这种掉脑袋的要命官司里了？爸，算我欠你的！还没完！这才算能遮一遮。虽然这一身是遮住了，可你这通身的气派还没散。待会儿下了山，你就把头低着，眼皮子别乱翻。听好了，咱们得对好词。从现在起，你不是什么永宁侯夫人，你是我娘家的亲妹子。你早年嫁给临县一个富商做妾，本也过得安稳，谁知那富商续行的婆娘是个心狠手辣的，见你怀了身孕，怕你分家产，硬是把你赶了出来。你走投无路，这才起早贪黑来投奔我这个表姐。记死这几句话，要是露了底，咱俩都得见阎王，晓得吗？晓得了，表姐。倒是个能吃苦的。
跟紧了，前面就是杨柳村。哎呦喂，林稳婆，打哪儿寻来的这位主子啊？我倒不知道你家里还有这么富贵的亲戚。既是这么阔绰，咋不早点把你接进城里大宅子里住着，也让咱们小花当回千金小姐，享享清福啊！少在这说酸话，你那招子要是没瞎，看她这张脸就该晓得她是我亲表妹。我这表妹原本是个天大的有福气人，被临县那个最大的富户看中收了房，谁成想那富户后头娶的那房续弦是个天生善妒的毒妇，趁着男人出外行商，那毒妇竟把怀着身子的表妹硬生生赶了出来。要不是没得办法了，她这会儿还在城里锦衣玉食的享福呢，哪能落到这穷乡僻壤来受你的排挤？哟，瞧这模样，倒是个正经的美人坯子，怪不得能进那大户人家的门。也罢，虽说离了富贵窝，但这脸蛋儿就是本钱，好歹也享过几天福了。以后找个老实庄稼汉再嫁了，你也甭愁饿不死的。哼，用不着你替他操心。快进去，别在这儿让人当猴看。李二嫂，你那再嫁的话，趁早烂在肚里。我表妹肚子里可拍着老李家不，那大户人家的金孙呢。等她男人行商回来，迟早得被这八抬大轿上赶着把她接回去供着。差点就漏了底。娘，你可算回来了！我的糖呢？我的小玩意儿呢？你个小没良心的，眼里就知道糖和玩意儿。哇，是梅花，好漂亮啊，娘！好了，别蹦跶了，看漂亮不漂亮？漂亮，娘最好了。哎，家里还来了人呢，你这孩子。娘辛苦了，我去给狗蛋他们看看。表妹，在这儿就别拘礼了，来，坐稳了，我扶你。我就知道，你们城里这些金贵人的绣鞋，看着花里胡哨是件宝贝，实际上就是个样子货。这山路连庄稼汉走一遭都得磨出茧子，你一个娇生惯养的小姐，居然能忍着这钻心的桶走完一路，倒是个硬气的。小花儿，去把桌上那根蜡烛点着，顺便去后院摘几株新鲜的蒲公英回来。好嘞，娘。忍着点儿，水泡不挑破，明天你这双脚就废了。娘，蒲公英来了。行了，小花儿，你那梅花头绳还没给林屋的狗蛋他们看呢吧？趁着没全黑，赶紧出去显摆显摆。对哦，姨母再见，娘，我这就回来。今日大恩大德，婉容铭记于心，日后必将好好报答恩人。哎呦，快别拜了，叫我林秀水就好。我就是个在十里八乡接生的稳婆，恩人长恩人短的，听得我这浑身不自在。救命之恩，当得且自我介绍一番。我是华阳公主的女儿，清河郡主周婉容，如今亦是永宁侯的正妻，让林姑娘见笑了。今日我本是出府去灵隐寺，想给腹中的孩子求个平安，谁成想那赶车的马夫竟被外人串通了，他故意惊了吗？想要我坠车横死在荒郊野外。若非命大，这会儿我已是一具尸首。林姑娘，既然你救了我，可否请你早日送回永宁侯府？只要回了府，见到了侯爷，我必有重谢。姑娘，我今日刚被请去永宁侯府，去给侯夫人接生。表妹，这人活一口气，树活一张皮，你若是这般哭下去，伤了身子，肚里那个小的还要不要了？小花儿，娘今儿要进城一趟，你在家乖乖的看好你姨母。若是她想不开要寻短见，或是出了什么岔子，你立刻去村口喊李二嫂，听见没？娘放心吧，我陪着姨母讲故事，不让她哭。家里多了一个贵人，
脚用就大了，得去看看那几户快生的孕妇，挣点银钱。更紧要的是得打听打听永宁侯府到底在闹什么幺蛾子，那个侯夫人究竟又是何方神圣？林稳国，今儿个赶早啊！你这是打哪儿刚从听乡下回来，王大哥，今儿这城里可有什么新鲜事儿？我瞧着西市那边不少人往一块凑呢。你还不知道呢？嘿呦，那西市今天可热闹。听说那永宁侯夫人刚生完，身边陪嫁来的一个大丫鬟就动了歪心思，趁着夫人坐月子，爬了侯爷的床。侯爷那什么人物，气得当场命人把这不安分的东西毒打一顿，这不正发卖呢。哎呦，这位娘子，您是想挑个利索的？您别瞧他这会儿狼狈，都是皮外伤，没伤到根本。回去养个3-5天，保证活蹦乱跳，手脚俱全，洗衣做饭那都是一把好手，能为您省不少心。就这副半死不活的样儿，还能干活？怎么说？他犯了什么忌讳，被主家打成这样？看娘子这身打扮是做稳婆的，想必也知道那些高门大户里的弯弯绕。她嘛，还不就是爬床那档子勾当，惹了主子嫌。但我可不说瞎话，这丫头金贵着呢，她识字。识字有什么用？我一个稳婆，还能让他替我写遗书不成？既然像你说的这般好，怎么还见你们把人摆在门口风干？你可别拿那些瞎话唬我，我这耳朵灵得很，早就打听清楚了。这丫头可是个被主的，这样的烫手山芋，谁家正经人敢买回去供着？实不相瞒，那些有钱人家确实不愿沾上侯府的腥，可咱们这些平头百姓日子都快过不去了，哪还管那些弯弯绕？我实话跟你说了吧，侯府的管家发卖她时特意交代过，绝对不许让这丫头过得太好，不然我也不能把她摆在这儿这么久。既然有管家交代，那她就是个随时会招货的货产，我买她回去还得担着风险，你还好意思跟我叫高价？那8两、12两，这丫头可是识字的。8两我都嫌多，你留着她发霉吧。哎呦，娘子，咱们再商量商量。你看，10两银子，人你直接带走。给，10两就10两，10两银子够我和小花2个人省吃俭路过1年了。周婉容啊，周婉容，我这可是把家底都赔进去了，这钱以后我非得1分不少的从你手里要回来不可。还赖在那等死呢？起来跟我走！我说你这丫头，我都花10两银子把你赎出来了，你倒是给个活气儿啊！这副死样带回家去还不知道谁伺候谁呢。行了，别在这装死，我实话告诉你吧，想必你知道周郡主吧？他还活着呢，胳膊腿都齐全，肚子里的那个也安稳着呢。东西我来提。哎，你身上还带着伤呢，消停点儿。带路，快！还好李二嫂还没回来。小姐，连翘。行了，既然凑到了一块儿，就别光顾着掉金豆子。我这就进厨房弄点热乎的，你俩慢慢哭。10两银子买个病秧子，真是亏到姥姥家了。算了，熬过骨头汤，先把这2张嘴养活了再说。老天爷，这莫不是田螺姑娘显灵，进我这破屋子造访过了？那仙鹤衔着灵草，飞过了万水千山，只为了救下那受难的小童。小花乖，别动，姨姨给你编个开封城里最俏的燕尾辫。哇，姨姨你的手好灵，比我娘只会炸冲天妇强多了。行了，顾着把这锅大骨汤喝了，全都过来吃饭。这可是我特意加了药材，拿小火整整慢炖了1个时辰的。婉容，你现在是2个人吃，得多补补。你在我这儿就是我买回来的妹子，不是奴才。坐下吃。你这丫头，天老爷要大姑娘给我磕头，这是要我折寿啊！恩公，您不仅救了小姐，还把连翘从那种暗无天日的火坑里拉出来。恩公善心，若非您舍了10两银子，连翘此时早已被那些暗杂人卖进火坑。连翘这条命是您给的，往后就是做牛做马也要回报您的。行，我受了还不成吗？快撒手！林姑娘，小姐，您2位快坐。林姑娘，您是聪明人，您在侯府待过，定然瞧出了那屋里躺着的侯夫人不对劲儿。那产房里头的肚子圆滚滚，可瞧着红润的很早产。因为那根本就不是我家小姐，那是个蛇蝎心肠的冒牌货。
接下来我要说的每一个字，都是我们小姐拿命换来的真相。林姑娘，您白日里接生的那个早产夫人，根本就不是我家小姐，那是永宁侯裴延川的亲表妹。裴延川的表妹？可那婆子口口声声说那是侯夫人，还说是跌了一跤才提前3个月早产。早产？那对奸夫淫妇早在小姐嫁进门之前就已经苟且到了一块儿。当初小姐刚诊出喜脉，那贾夫人的肚子就已经偷偷鼓了3个月了。裴延川为了掩人耳目，竟厚颜无耻的借着伤居寡妇的名头，把那贱人接进府里登堂当祭。怪不得我接生的时候就觉得对劲，那肚皮圆滚滚的，孩子生下来比足月的还壮硕，哪有一丁点早产的样子？裴延川那个畜生，他才是舍不得咬得下足月的妾室。既然嫡长子和侯夫人都已经在众目睽睽之下平安生产了，那真正的周婉容就必须得死。所以他是想让那个表妹李代头花彻底占了郡主的位置。只要小姐死在山下，这世上就再没人知道真相。那贱人会穿着小姐的衣裳，用着小姐的名头，带着她那私生子，心安理得的当她的永宁侯夫人。临安到看空整整1800里地，裴延川的畜生就是算准了华阳公主深受陛下爱重，得常年留在都城，手根本伸不到这裴家独大的临安来。你是说他想一辈子瞒天过海？他只需每年按我家小姐的旧例往开封送几封假信，捎几份厚礼，再推脱说小姐产后身体娇弱，不能舟车劳顿，需要常年卧床静养。只要见不到面，谁能想到堂堂清河郡主早就被人给换了心肝？侯爷，快派人去西山了！小姐，快去救小姐啊！表哥，这金饰真是贵重，趁着我都有了郡主的气象了呢。那是夫人的衣服，那是公主给夫人的首饰，你这贱人凭什么穿？小姐，我当时跑回去求她救命，可她却在房里陪着那贱人撒娇。她说从今往后，那个女人才是周婉容，虎毒还不食子呢。这永宁侯心肠当真是烂透了。我本以为逃回去能搬来救兵，可一进屋，却听见那个贱人正对着铜镜炫耀。表哥，这时候周婉容应该已经在西山摔得稀碎死透了吧？若非他背后倚仗华阳公主的事，又仗着圣旨横插一手，我才该是表哥明媒正娶的正妻。如今这些东西总算物归原主了。傻瓜，从今往后，这世上再没有你的表妹，你就是周婉容，我裴延川明媒正娶的正妻。你这贱人，你把小姐怎么了？表哥救我！我的手！疯丫头，来人，给我拉下去，重打20棍！你这贱婢，竟敢趁夫人生产之时爬本侯的床，被发现后还敢行凶伤人！来人，打完之后直接给我发卖出徒！他诬陷我爬床，既能除掉我这个马脚，还能在那群小丫鬟面前杀鸡儆猴。他原本是想让我死在外头的。他怕在府里弄死我，会出了没钱抚弄风筝头，引人怀疑，所以想借人牙子的手。人牙子得了信儿，知道侯府管家交代不许让我过好，原本是要把我贱卖给那些安扎青楼的，所以他才图省事儿。见我手里有现钱，又是个接生的稳婆，索性就把这不赚钱的麻烦甩给了我。在他们眼里，跟这个风餐露宿的稳婆能有什么好日子过？这辈子也翻不了身。左右都不违背侯府的命令，左右也不过是不违背那侯府的命令，拿10两银子买条人命，在那帮畜生眼里，竟只是图个省事儿。我原以为那永宁侯夫妇是这临安城里鼎鼎重要的神仙眷侣，没成想这印象竟是碎了一地，连渣子都不剩了。我现在真是迫不及待想冲到李二嫂面前，好好瞧瞧她那副自诩精明的眼神。你们听听那李二嫂平日里怎么说的？她说能嫁给永宁侯这样不纳妾不收房的男人，那是修了8辈子的德，是这世间最有福气的女人。呸！什么有福气？如今瞧瞧那忠贞不渝的白净面皮下，藏的全是虚情假意；那弱水3000的温柔背后，演的尽是郎子绣心。表姐，人心隔肚皮，画皮易会，画心难求。谁说最毒妇人心的？我看这男子心狠多了，真瞎。小姐，裴延川那畜生和那个贱人，如今正睡在您的拔步床上，用着公主给您的嫁妆，抱着那个私生子逍遥快活，怎么不能就这么算了？造孽啊！这一主一图，一个像是看开了世间情爱，简直能原地遁入空门去做姑子；另一个却像是个刚从地狱爬出来的恶鬼，满脑子都是把仇人开膛破肚，生啖其肉。事到如今，真相也都摆在明面上了，你们主仆2个往后打算怎么办？郡主，实话跟您讲，我林秀水不过是临安城边上小村里的一个稳婆，我这辈子唯一拿得出手的手艺就是帮女人接个生。像这种掉脑袋的皇家官司，能和公主皇帝那样的人的福气见了那一面永宁侯，这事儿你们可万万不能指望我，我就是有10颗脑袋也填不了侯府那道坎儿啊！裴延川在临安经营多年，早就只手遮天，如今全城都道侯夫人平安产子，咱们若是露面，只怕还没开口，就得被当成疯子乱棍打死。既然临安没人信，那便去开封，去见我母亲。
只要能活着走到开封，母亲和舅舅自会替我报仇。怪了，这周郡主怎么跟换了个人似的？倒像是村头那些招了鬼上身的小娃娃，刚回了魂似的。照那秃头老道的话讲，这是邪祟已除，阴晦不在。这股子狠劲儿，怕是裴家那畜生要倒大霉了。此去开封路途遥远，咱们几个都是女子，我还有孕在身。那些寻常商队虽然便宜，可里面鱼龙混杂，难保路上不出岔子。倒不如多花些银子，请正经的镖局镖师护送。虽说贵了些，但好歹能保个万全，也省得这一路上夜夜提心吊胆，不得安生。从临安到勘通，这一路山高水远，若是快马加鞭倒还好，可咱们拖家带口的无妨。这一去至少要2月有余。我已怀胎7月，这副身子走不了长路。若是半道上出了岔子，不仅救兵搬不到，还会折了肚子里的骨肉。连秋去，奴婢本就是华阳公主府庄子上管事的女儿，自幼在公主府门前跑大。那些护院认得连秋这张脸，只要连秋到了开封，定能敲开公主府的大门。说是拿原样去当，怕是还没出门就被侯府的人抓了。这团死金子虽然卖相不好，但胜在稳当。这料子虽好，到底是穿过的，加上这团散金，一共40两，死的。40两就40两，成交。这20两是你路上的盘缠，请镖师吃住都不能省。剩下这20两，我会留给婉容当日常嚼用，保管让她饿不着。等见了母亲，你就把这玉牌露出来，旁人许会认错你，但母亲见到这玉，一定会相信的。连桥，你一定要平安。娘，你快瞧啊！咱家门口停了好大的轿子，来接姨娘的人来了。他们穿的可神气了，姨娘这回要跟着他们进城享福去了。不对，连翘走时说过，开封到临安1800里，哪怕日夜兼程，怎么可能才第3天就赶回来？连翘不可能这么快，那这接人的享福。那张脸我曾经见过，是永宁侯府的。林稳婆，这大白天的，您在屋里这么慌慌张张的，是想往哪儿去啊？瞧您老人家说的，我这不是听见贵客轮门，想着赶紧给各位爷倒口热茶吗？倒茶大可不必，你这儿能有什么好东西？莫不是想拿着刷锅水敷衍咱们？侯府出了贼，夫人的玉镯子不见了，那是御赐的宝贝。咱们顺着贼影一路追到这儿。我这穷乡僻壤的哪见过什么紫玉镯子啊？少废话，给我走！千万别过去，老天爷保佑，千万别去看床上。管事爷，您慢着点儿，这里头是我那苦命的妹子，她这就要生了。她这身子重，这会儿躺在床上折腾的没个样子，屋里乱糟糟的没怎么收拾，全是一股子血腥烟骚气，怕污了您老人家的眼，冲了您的富贵气。甄管事在这临安城什么样的脏地里没见过？少拿这些话搪塞。谁啊？这是什么鬼东西？呸！走走走，这里头一股子病气，别让这种烂肉麻子反了贵人。这里不用搜了，给我滚到院子里去翻。哪怕掘地3尺，也要把那镯子找出来。哎呦，几位官爷，小心火！听老婆子一句劝，这林稳婆家里那是真抠不出2个铜子来。你们瞧瞧这破院子，她那妹子怀孕快生了，眼见着要补身子，林稳婆半个月前也就舍得买过那么1回大棒骨，这日子过得紧巴巴的，咋可能有胆子偷侯府的宝贝镯子？管事爷，您瞧，咱这邻里邻居的都看在眼里，我这小门小户，借我10个胆子也不敢沾侯府的边儿啊！几位爷受累了，这点碎银子留着给爷几个喝碗消暑的凉茶，您千万别嫌弃。哼，算你识相，走去下一家搜。老天爷保佑！二嫂，今天这事儿真是多亏你那1、2句话了。你可别瞎掰扯！我不知道你往家里带了什么多不得了的人，可别连累到我头上。好了好了，小花不怕，那群凶神恶煞的人已经走远了。乖，拿着这红枣去村头找狗蛋他们玩，别在院里待着，那还得收拾屋子呢。去吧。
呦我的老天爷，幸好你机灵，刚才那阵仗快吓得我3魂没了7魄，直接升天了。当初我一打眼就瞧出不对了，你这脸上的红疮透着股香粉味儿，分明是拿上好的胭脂涂出来的。那些麻子也是拿草木灰沾了水点的吧？那些高门大户的人家，后宅里的争斗不比战场差。那些为了自保的小妾，多的是自毁容貌、伪装恶鼻的手段，只求能在生下孩子前原本是多一分安稳。可幸好裴岩山身边的人都和他一样，那管事以为我有疯病又长恶疮，嫌弃怀孕的女人脏污烟味，就再也不肯多看第二眼了。哎，秀水姐，是我拖累了你，让你这清白人家也跟着遭这无妄之灾，这怎么能怪到你头上啊？你也是个命苦的。呸！千错万错，全都是那杀千刀的负心汉裴延川的错，是他丧了良心，咱们不过是求条活路。这2天村头村尾都没见着生面孔，看样子那管事是被你那张脓疮脸给彻底恶心透了。多亏秀水姐这2日在家守着，不然我这心里总是不踏实。成了，既然风头过了，临安城张家那户婆娘早该发动了，我得赶紧进城一趟，那是早就说好的生意。恭喜老太太，母子平安，是个7斤重的大胖小子，结实着呢。哎呦，谢天谢地，林稳婆真有你的，给带回去给你家小花儿舔舔嘴。老板，这2条称了。你这婆子怎么一点规矩都不讲？那是我先看中的。哟，这位大妹子，买鱼看的是手快，可不是眼馋。你盯着他半天不动手，他又不跟你姓。好鱼嘛，手慢无，这规矩你还不懂？二嫂，门上挂了新鲜货，赶紧出来拿，再不来拿，可就被邻村的野猫给叼去打了牙祭了。到底是替我挡过神人的，1条鲫鱼全当是谢礼了。哟，婉容，你这手也太巧了，这是给小花缝娃娃呢。这好料子，拆了倒也不可惜。秀水姐回来了，这料子虽好，却也扎眼，不如给孩子做个玩伴。小花儿，别愣着了，把这兜红枣拿去洗洗，拿给你姨母舔舔嘴。好嘞。慢着点儿，那花儿又不会跑，看把你馋的。今儿得拿出看家本事，这鲫鱼豆腐汤若炖得白如牛奶，才算没白费我那10文钱的牛车费。姨母，娘做的鱼汤好香啊！开饭喽！婉坚，你身子弱，这汤大补，快趁热喝。快吃，这鲫鱼汤熬得久了，凉了就腥了。看来我这农家饭还挺养人，这才1个月功夫，当初那个风一吹就倒的清河郡主，如今倒是长了些肉，瞧着丰腴了不少。离了那满汉全席锦衣玉食，倒是觉得这热腾腾的豆腐汤最是踏实。婉容，不是我泼你冷水，你这胎补得太过了，孩子个头长得快，你这身子骨又窄，到时候生产恐怕是个难关。那该如何是好？从明天起，不许你整天窝在屋里歪着，除了吃饭睡觉，你统统给我到院子里走动，不到天黑不许停。姨母，娘说了，不能停，得再走10圈。光走都没趣，姨母教你玩跳格子。1、2、3，这都整整50多天了。娘，你是在数连翘姨姨什么时候回来吗？是啊，连翘到底到没到开封，见没见到华阳公主？这一路上山高水远的，若是出了岔子……婉容，歇会儿吧，这日头毒，别晒晕了。秀水姐，你说我母亲会来接我吗？这晴空万里的，怎么平白无故响了惊雷？疼！秀水姐，肚子好疼！小花儿，快去烧热水，快！该死的，偏偏是这个时候，周婉容要生了。小花儿，快去隔壁找李二嫂，就说你姨母要生了，让她赶紧过来帮把手。知道了，娘，我这就去。婉容，听话，别乱了气头。来，靠着床边坐，咱们半坐半躺着才好使力。
面色发白，这是疼狠了。别怕，我在呢。林稳婆，热水烧上了，接下来要我干啥？把灶上一直温着的催生茶端过来。这1个月没让你闲着，统统赶出去多走几圈。现在这劲头就上来了，就是现在，跟着我吸气、呼气，使劲儿！快，灵儿嫂，把那叠干净纱布递给我，快点儿！就是现在，婉容，跟着我深吸气，再呼出来，别泄了这股劲儿！生了，是个壮实的小女娃呢。李二嫂，快抱着孩子，小心拖着脖子。我得去厨房取烫好的艾草水，你守好她。奇怪，刚才李二嫂伸手接孩子的时候，李二嫂什么时候变得这么高了？刚才那个影子几乎要把房梁都遮住了。你是什么人？这大白天你想上谁家抢孩子？这大白天的，李二嫂呢？你把她怎么了？娘，这女人是华阳公主。天老爷，刚才生娃的时候，她边喊痛边喊娘，我当是寻常孕妇受不住疼的抑郁。谁家孩子生下来不喊娘？有娘的孩子才是宝。可我哪能想到，她周婉中这不是在叫天，她是真的在叫人啊！叫人进来。林姑娘，方才殿下在那屋里只顾着小姐，若有冷落之处，还请你千万别往心里去。她是真的急疯了，你不知道，当日我一进开封，殿下甚至还没来得及细看那枚玉牌，一听小姐遭难，即刻就变了脸色。哪能啊，那可是公主，她连衣裳都没换，硬是闯进宫去面见陛下，求了那道捉拿裴延川的圣旨。这一路上，殿下中途生生累死了好几匹快马，她是真的一心只想见到小姐。现下母女相见，又瞧见小姐平安诞下小郡主，殿下一时激动坏了，这才顾不上旁人。林姑娘，你是小姐的救命恩人，这大恩咱们记在骨子里。连翘姑娘，这真不要紧。天老爷，那可是当朝的华阳公主，我林秀水何德何能，这辈子竟然能跟公主站在一个屋檐下说话。回过头，我非得让小花记住了，林家的族谱到了我这一辈，非得单开一页不可。也是，我有了小花，最是能明白当娘的心肠。要是小花丢了，我怕是连命都不要也得找回来。林稳婆，你这老宅子到底是开了哪扇大门？你又惹了哪路神仙？我刚才一进屋，还没瞧见孩子呢，就被那几个黑面神直接给扣下了。要不是瞧见他们正拿各色金巧玩具哄着供着小花，那架势我真以为又是永宁侯府那帮瘟神来找你麻烦了。二嫂，他们的身份大到了天上，我时时不好说，总归是咱们惹不起的贵人。今儿这活计本是叫你来帮忙，谁成想让你受了这份惊，这儿用不上你了。趁着天没全黑，我送你回屋。来了这一路，我这心里没一刻是安稳的，我真怕看见你。母亲，那位林姑娘当真是我的救命恩人，当初要不是她在山上把我捡回来，又舍了家底买下连敲，还这般细心的照料我的饮食起居，您今儿见着的怕是只有女儿的一捧黄土了。她救了女儿好几条命。林姑娘，方才是我这做母亲的失了分寸，只顾着女儿，稍后我定会亲自向你赔礼。你救了婉容母女的命，便是我公主府全府的恩人，你想要什么尽管开口，绝不食言。殿下言重了，这本就是民妇的分内之事。若是林姑娘不嫌弃，我收你做义女，从今往后你便与婉容做真正的姐妹。这清河郡主的位置分你一半，日后你的女儿小花也由我公主府好生看账，定许她一世绵薄之恩。天爷，我这辈子是积了什么德？接个生竟然接出个公主娘亲来。倒是那永宁侯府真是好得很，好大的胆子！不过区区一个侯爵，竟然敢将这种灭门绝口的手伸到我华阳的女儿头上。裴延川，他不是最爱演那出情深意重、海誓他盟的戏码吗？本宫倒要瞧瞧，等他没了那身侯爷的皮，他那位柔弱不能自理的表妹还愿不愿意继续跟着他共患难？婉容，你放心，母亲既然来了，一定会一刀一刀替你把这血仇报了。你瞧小姐这手，在京里连重一点的笔都没提过，这该杀的裴家竟让小姐受这份罪。好在殿下来了，小姐，打今儿起，这世上再没人能欺负您了。婉容，睁眼瞧瞧，
这是临行前你舅舅亲手写的。这是一道封号诏书，你舅舅临朝时还念叨说你受了委屈，他绝不答应。可见这乡下说的娘亲舅大是句大实话。当今万岁爷最是疼爱郡主，圣旨上连给孩子封号都拟好了。郡主快别落泪了，等月子坐稳了，咱们大轿回开封，那才叫真的回家了。易小姐，这晒干的半坡当归和簸箕也带上吗？带上，那是我辛辛苦苦上山采的，不能糟蹋。哇，我的娃娃也要去大房子住啦！华阳公主当真是大手一挥，小玩意儿全都没落下，全当成宝贝似的打包送走。哎呦，林稳婆，林小姐，您这真是过上神仙日子了。您放心，这老宅子我天天给您擦，一粒灰都不落。这皇帝住的地方，怕也不过如此了吧？原以为之前在永宁侯府见识到的府庆富贵已经够吓人了，可跟这儿相比，真是小巫见大巫。只知道这房子到处都是亮花花的金子。小花儿，瞧见没？这院子里不仅有湖，竟然还有山。我的个乖乖，神仙住的天宫，怕也不过就是这个模样了吧？易小姐，您这可就想差了。这地方啊，不过是殿下在临安暂时落脚的一个别院罢了。等回了开封，那华阳公主府才叫真的恢宏好看。那里的园子大的能跑马，这儿跟那一比啊，顶多算个小巧。这地儿太亮了，连巧，我这踩下去，怕不是要把地给弄脏了。小花儿，你跟着这几位姐姐去后园子玩玩，别在娘跟前闹腾。劳烦两位姑娘帮我看好这皮孩子，别让他冲撞了贵重物器。连秋，你快告诉我，这宅子的大门在哪儿？从哪儿出去最快？易小姐，您这刚坐下，茶都没喝一口呢，这是要去哪儿？我得赶紧出门，城西张家那户老主户的小孙媳妇儿，算日子这2天就该发动。殿下说了，您现在身份尊贵，这些粗活儿就别再做了。身份是殿下给的恩典，可这接生的手艺是老天爷给的命。义女儿也好，小姐也罢，离了这接生的行当，我林秀水就真成了一截烂木头。只能说这就是命吧，我这双手天生就是用来接新命入世的。林稳婆，热水备好，剪子烧红，都别在这碍事，闪开！生了，母子平安。林稳婆，真是多亏了你哟！要不是你手稳，我这孙子怕是保不住了。没有林大姐，您就是我们全家的恩人。这种滋味就像是大夏天在地里干完活，喝上一口刚打上来的清凉井水，那叫一个透心凉，心飞扬，从头到脚都是踏实的欢喜。什么富贵权势，那都是虚的。月子坐稳了，身子骨也踏实了，这笔血债也该去讨回来了。秀水、婉容，换上这身衣服，等会儿随我进那永宁侯府，记得拿帕子遮了脸。正戏开场前，别让那人惊了。得嘞，干娘，我这辈子还没演过这么大的戏呢，今儿非得看清楚那负心汉的真面目不可。哎呦，不知长公主驾到，小人该死，小人该死！你快里边请，侯爷刚好在后院，马上就来迎驾。你瞧这老贼，那天上我那抄家时横冲直撞的像个强盗，这会儿见了真的贵人，你看他样子，真会装。臣婿拜见华阳公主，不知岳母驾到，迎接来迟，万望恕罪。只是婉容近日产后虚弱，身子实在不好，臣婿这几日衣不解带的照顾她和孩子，才耽搁了，请岳母明察。照顾婉容，照顾那个肚皮滚圆的假货吧。哦，衣不解带，那本宫倒是要亲眼看看本宫的女儿被你照顾成了什么样。既然本宫替陛下南下，首要之事自然是见见我的亲生女儿。永宁侯还愣着做什么？给本宫带路吧。殿下有所不知，婉容生下自安后伤了心神，近来情绪多有失常。大夫特意交代，她如今受不得半点惊扰，非得静养，时时不便见外客。真行，还没见着人呢，就先给扣个疯子的帽子。不如臣婿先带殿下去见见您的亲外孙，那孩子生得虎头虎脑，最是像您。哼，殿下请看，这就是自安，这眉眼简直和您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殿下，这孩子一见您就不哭闹，可见是跟您有血缘天性。跪下。殿下，臣婿不知做错了何事，让殿下如此盛怒。拿下！
裴延川，你是不是以为自己在这临安城坐稳了土皇帝，就真的聪明绝顶，能把本宫当成傻子耍得团团转？想必这世上只有你永宁侯一个聪明人，其他人在你眼里都是傻子，不然你怎么敢做出这等李代桃章欺君罔上的丑事？这桩桩件件数下来，够你们裴家上下死800回都不止。裴延川，本宫的女儿肚子里还怀着你的亲骨肉，可你呢？你却迫不及待的想要送她去死，就为了给你那上不得台面的表妹腾位置。你竟还敢做移花接补的美梦，妄想让其他人来代替了本宫女儿的清河郡主之位。本宫看你是活够了，嫌命太长，急着去见你那交出孽诏的父母。他们要是泉下有知，见到你今日的所作所为，知道你拿祖上几代人用命挣来的爵位，只为了换心爱之人的一笑，怕是得后悔出生时怎么没直接掐死你。你的骨头果然没有本宫想象的那么硬。去，把那个占了我女儿位子的假货给我带过来。啊！表哥，表哥救我！你们是什么人？放开我！表哥救我呀！把他的嘴给我塞住，本宫这辈子最听不得这种声音。连翘，你居然还活着！连翘在这儿，那周婉英那个贱人，她是不是已经死在西山了？真遗憾，你千方百计想让我死，可我不但活着，还活得好好的。周婉容，你怎么可能还活着？不可能！那马夫明明亲口告诉本侯，看你摔进了西山的深谷，那地方连野狗都爬不上来，你怎么可能活着？还有你的裴家，没钱没药，还挺着个大肚子，你凭什么还能站在本侯面前？你这种女人，临死都还想着让婉容去死。你问我凭什么？凭我命不该绝，凭你裴延川这种卑劣小人，还不配收了我的命。我说婉容妹子今儿出门怎么非得挑那双模样古怪、底子死厚的翘头许穿？原来在这儿等着呢。当年要不是你没日没夜的死缠烂打，哭天闹地想要娶我为妻，甚至不惜在陛下面前立下重誓，言明此生永不纳妾，本公主怎么可能会嫁给你这种人？论家世，你比起新科状元更是连提鞋都不配；论长相，你比那尚书嫡子差了何止云泥。婉容，我当初本郡主是瞎了眼，被你那假模假样的真心迷了心窍，谁成想你这皮囊下头装的全是脏的、臭的、烂的坏水。今日正式下书，休了你这背信弃义、丧尽天良的裴延川。裴延川，你我往日那点情分，在那日我被独自丢在西山等死的时候，就已经被你亲手抹得干干净净了。要不是遇上救命的恩人，我这辈子怕是真要在那郊外一尸两命，连个牌位都没有。走吧，母亲，这地方我一刻也不想多待。平白脏了咱们的鞋。好，咱们回家。叫你害婉容妹子！这巴掌是赔我的大棒骨和药材。永宁侯裴延川欺君罔上，混淆宗室血脉，枉负人伦。这公公在这唱歌呢，文绉绉的，我怎么一句也听不明白？小姐，这叫圣旨。没收家产。不管了，反正听这动静，裴家这回是彻底塌了。连翘，你快跟我说说，那公公在侯府念的圣旨到底啥意思？我这心里跟猫抓似的。那裴延川到底咋处置了？易小姐，陛下发了雷霆之怒，已经下旨剥夺了永宁侯府的爵位。如今裴家全家都贬成了庶人，家产充公，全部流放去北边的苦寒之地。该，真是活该。殿下亲口命人给押送官差带了话，说是裴延川他表妹，再加上那个孩子，他们3个人在路上只准领1个人的干粮。1个人的干粮？
那刚出生几个月大的孩子，肠胃嫩得跟豆腐似的，哪能吃得下那个？要是没奶没米汤，吃那糙米窝头，多半只能眼睁睁等死啊！那可不一定，万一那位情深意重的表妹愿意自己不吃，舍了命去求官差，说不定能给孩子换点稀薄的米糊吊命。就他那种娇滴滴的样子，我瞧着悬。那裴延川呢？他总不能看着亲生儿子饿死吧？易小姐，您常走南闯北接生，怕是不知道，那边疆孤寒之地最是缺皮肉买卖。裴延川养尊处优了这么多年，那皮肤白皙细嫩，说句不好听的，生得比许多女子还要标致。你是说，天老爷，那可真是比死还难受。这就叫报应。他不是爱眼情深吗？那就让他看看，在饿死和这种事儿面前，他的情象值几斤草木。二嫂，你过来。哎呦，我的好妹妹，这都要上京当贵人啦，还有啥要交代的？二嫂，咱们相处这么些年，你是个什么性子我清楚。这包银子你拿着，就当我这房子的保管费。这屋子你得空帮我照看着点儿。我林秀水这辈子虽然有了这天大的福气，可跟在这儿，我以后迟早还得回来住的。瞧瞧，这戏折子里说的还真是一点没错。这世上啊，是愈有钱就愈吝啬。林小姐，您现在可是华阳公主的义女，临走就给这点保管费，打发叫花子呢。怎么嫌钱少你就还我？你要是不想要，这钱我转头给村头王大爷，想帮我守房子的人能从这儿排到镇上去，你信不？哎呦呦，林稳婆，不，我的亲邻家大妹子，我这不就是跟你开个玩笑吗？你跟我这儿还当真了？咱俩这邻里邻居的关系，那叫一个铁。你放心，你快走吧，贵人们还等着呢，快走快走。易小姐，该启程了。想到我俩这过命的邻里情，这心我还真是一点也放不下来。这一路上辛苦，你带着小花儿靠着软枕歇歇。志堂，快瞧瞧，这是你的姨母，看清楚了吗？我们志堂长大了，一定要好好孝敬姨母，要不是她，阿娘和你都不一定能活下来，更别提今日能安稳坐在这车轿里了。哟，这孩子真像听懂了一般。妹妹，你瞧瞧我，别只顾着看那些亮闪闪的帘子呀！你听好啦，我叫林佑安，保佑的佑，平安的安，我是你的大姐姐，你记住了吗？妹妹还太小，等你长大了，读了书，你再正正经经的教她。好呀，妹妹长大了，我天天跟她玩，谁要是敢欺负她，我就像娘亲保护姨母一样保护她。来抓我呀！佑安姐姐，你快点呀！抓不到我，你今天就得把那碗苦药子自己喝了。小丫头，跟我比脚力，你还差了点。志堂，我抓住你了！哇，佑安姐姐，你真的太厉害了！这回廊这么窄，你竟然一下就跳过来了。那可不，没这点本事，怎么翻山越岭去采那些长在峭壁上的灵药？姐姐，你以后真的要跟林梦清一样，整天跟那些苦兮兮的草药打交道吗？什么叫打交道？我以后可是要成为名扬天下的神医的人。娘亲早跟我说了，定好了日子，7日后我们母女就得动身南下回临安了。到时候天各一方，你这小爱哭鬼可别躲在被子里偷偷抹眼泪。才不会，我都10岁了，早就是大人了。那你这次是真的要走吗？不能再多留2年吗？阿姐，你真的要走吗？京城繁华，公主府里什么都有，咱们姐妹守在一块不好吗？何苦再回那穷乡僻壤受累？婉容，你看我这京城里住了10年，锦衣玉食供着，可我这骨子里还是那股子泥土味儿。这些年，佑安这丫头也学了一身好本事，临安那些老主顾怕是早就念叨我了，现在也是时候该回去了。郡主，陛下昨日又遣人问了，说是过几日的赏花宴，满京城的青年才俊、王公之后都要到场。陛下说，您若是有合眼缘的，那满园的春色留给小姑娘们去争吧，我这儿没那个心思，也没那个位子。您这又是何苦？当年在临安死过一回，这男女情爱我早就看透了。比起困在后宅去求一个男人的虚情假意，我更想让这世上的女人都能挺直腰杆活下去。老人家，
住的可还习惯？习惯。若没郡主，老八火我早就冻死在那个冬夜了。小姐，这批学会了织绣的姑娘们，过几日便能去咱们名下的布庄上工了。还有几个胆子大的，想学林魔清这样去给人看病，我要让他们从这扇门走出去时，不是为了求男人赏饭，而是自己能挣回那碗饭。你们听说了吗？开封府那位清河郡主又给咱们这边的灾民拨了一批寒衣。听说了，那哪是郡主啊，那是救苦救难的菩萨。我表姑在开封进了他的善堂，现在不仅能养活自己，还把家里的小妹也接去读书了。阿娘总说你心怀天下，我以前不懂，现在懂了。10年功过，自有世人评说。佑安，咱们回屋吧，明天还有新的活计。以前在村里接生，只觉得自己力气大、胆子壮就是天大的本事，现在入了这太医署才晓得，那时候的法子当真是落后的紧。虽说在这人才济济的宫里，我这手艺不过是凡几，但若是让我带着这身本事回杨柳村托一亩的福，我一个大字不识的村妇，竟也能拜师伺候皇上的太医，这真是祖坟冒了青烟。我前些日子收到了临安的信，李二嫂家那儿媳妇要生了，我可是杨柳村技术最好的稳婆，离了我，那李二嫂怕是连觉都睡不踏实，她可眼巴巴在那儿盼着我回去救命呢，我得快点。你呀，真是一刻也闲不下来的劳碌命。既然你非要走，那把佑安留下吧，京里有名师，他也舍不得治堂，我也想留他在这享福，可这孩子缠了我好几宿了，说要跟着我行医天下，悬壶故事呢。佑安长大了，这性子简直跟你一模一样。小花啊，娘这一辈子受够了苦。那一天，我抱着她，心里只有一个愿望，我只希望我的小花能平安，能幸福。那时候我什么都不指望，可如今瞧瞧，这孩子长大了，主意正得很。佑安这孩子像极了当年的阿锦，他现在有了想做的事情，不是什么坏事，反倒是积德行善的大好事。既然我有能力成全他，那为什么要拒绝呢？婉容，你记着，以后若是听见南边冒出个脾气古怪、专治女人的神医，别人都不清楚，你却一定会知道，那就是你阿姐林秀水。思念会带着我的名字，从大街小巷中吹过，从河水中流过，最后来到你的身边。